十月十七日金骰子上市第一天买一张没中，继续凹下去。前情提腰，十月十七日新款刮刮乐金骰子上市，买了一张零加二加三加六加零加一加零加八等于尾码零选零八零，这张零二三六零一零八零结果杠归没中，共估共估了。一开始还是先来介绍一下金骰子彩券特色。头奖五十万元，超过十万个五百元，含以上的奖项。游戏说明：任一局中，若您的骰子点数大于对手的骰子，即得该局奖金，不可跨局兑奖。中奖几率34.02%，一百元一本中16.5张，两百元一本中14.2张，五百元一本中3.2张，八百元一本中0.002张。一百元中奖几率较高，但是第一天第一张杠归，还是同一家店继续凹下去。凹下去同一家店再买三张，就是现在看到的同一本这四张。上一下这同一本这四张，我即选号前八码加总等于尾码。一开始十月十七日就去买了第一张零八零，就是这一张零加二加三加六加零加一加零加八等于尾码零选零八零杠归，同一本加买这三张。第一张零加二加三加六加零加一加零加五等于尾码七选零五七，第二张零加二加三加六加零加一加零加六等于尾码八选零六八，第三张零加二加三加六加零加一加零加七等于尾码九选零七九。开始刮这三张了，依照往例看一下时间，现在中原标准时间十月十七日晚上，先从零五七这张刮刮乐开始，现在开始，先刮开 QR code。刮开您的骰子41322。所有女孩快跳起来，不要为自容，因为你最狂狂。That's right，就是要耍帅，因为你最狂狂狂狂。所有女孩快跳起来，三个骰子没中了，可能要杠归了，共估共估，要共估啦，共估共估，要共估啦。最后一个刮的时候刮出英文 Y， 没戏了，共估共估，金价喜共估啦。最后一个刮开就是杠归了，共估共估，金价喜共估啦。还是依照往例用 App 扫一下确认未中奖。第一张零五七没有中，来看下一张。第二张零六八来看有没有机会呀？现在开始，先刮开 QR code。您的骰子31246，最后一格六，已经确认中奖啦，送啦送啦，金价五告送啦。继续从小号开始往大。你有心里耍的伎俩，我完全不想懂。刮到英文字母哦，可能第一格也中啦，连续中两，送啦送啦，金价五告送啦。最后一格刮开啦，只有中两格，最后瞄一下看市中多少，不市中200就市中1000。
画出 W， 确定中两百。这些男孩，这些男孩，如果你敢乱来，就找你麻烦。I said 我的送啦送啦，金价五告送啦。还是依照往例用 F 扫一下确认一下 ，F 扫一下确认中两百，三张中一张两百算不错了。继续第四张，下来第四张079。现在开始，先刮开 QR code。挂开您的号码1123，又出现六稳中了，送啦送啦，金价五告送啦，按到英文字母 W 可能中两百，按到英文字母 O 应该就是中两百啦。来看看金额是不是中两百，又是中两百，还是依照往例用 F 扫一下确认一下呀，用 F 扫一下确认一下又中两百啦，送啦送啦，金价五告送啦，送啦送啦，金价五告送啦。这次10月17日新发售金骰子100元刮刮乐，选号逻辑选前八码加总等于尾码，四张刮刮乐有中二张079跟068，用这个逻辑中奖几率超过官方几率，中奖几率有50%。搭上此款100元的刮刮乐，玩法刮开的方式，可刮开刮到骰子6，可以咪咪中奖金额。本次第一天购买有中奖，金额算打平，运气算不错。下次要测试另款加倍网，祝大家幸运中奖，谢谢观赏。